今天我们做一个非常下饭的菜，爆炒肥肠。先把这个肥肠煮一下，肥肠已经提前清洗过了，花椒、料酒还有生姜，给它去一下腥。煮完之后，这肥肠也没剩多少了。煮出来之后就一碗，开始爆炒肥肠吧。锅中倒油，大葱大蒜。这个锅煮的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肥肠，超好吃的肥肠，来尝尝，贼下饭的肥肠。哎，你这米倒是挺香的，五常大米，好几天没见新的了啊，跑到香港玩去了。哦，这个大肠哈，啊，总会有点特别的味道啊。你这是卤好的吗？没有，煮了一下，味道是挺不错。这妃子做的东西，都是咸口味的。我很久没有炒家常菜了，这个更好吃，这芹菜更好吃。嗯，你买的新鲜猪大肠吗？嗯，菜市场买的，12块钱一斤，确实下饭啊，兄弟们，我吃过饭的，这一碗又没了。不是我想吃啊，然后当时我还有点味道，这味道有点重，你知道吧？我吃过最好吃的大肠，就在福州那个亨阿基。那个地方吃的大肠，那家是真好吃啊！没事，你这也不差。明天要买鸡架吃的。好多人说，狗都不能吃鸡架，这大狗了属于，那几年了，两年了都。小狗都不能吃鸡架，大狗还不能吃吗？看着像小狗吗？嗯，你还上桌了？我操！你看，我知道蚊子很多。你说这奇怪啊？这都十月份了，那蚊子还那么多。我们这个总共成本还不到30块钱。就能吃那么爽，这比吃快餐还划算。也是啊。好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呢就拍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就给视频点上一个赞。我们是哼哈兄弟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嗯，过来别走，分手。哎，为什么生完孩子这么活泼呀、啊？